大家好，我是苹果妹。今天呢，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 MacBook 或是 Mac 到底需不需要关机。其实现在不论是你用完 Mac 之后直接进入休眠，或是直接关机，这两种使用者都是有的哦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一起来讨论一下 MacBook 到底要不要关机，或者是不关机会造成怎样的影响。那大家第一个常有的疑问呢，就是如果你使用 Mac 经常开关机，会不会减少 SSD 的寿命？那会有这样的想法呢，其实是非常正常的，因为就理论上来说，你每一次开关机都会读写一次你的 SSD 还有 RAM， 所以越少开关机呢，你的 Mac 寿命就越长。这个在逻辑上还有理论上，照理来说应该要是正确的。不过随着科技发展呢，现在的快闪记忆体已经进步到你不需要担心这个问题了。要出现问题呢，你必须连续好几年每天不间断的开关机，才会出现显著的差异。所以呢，因为害怕 SSD 坏掉而减少开关机的次数，这一点呢其实是没有必要的。再来第二个大家常有的迷思呢，就是如果你减少开关机的次数，就可以延长电池的寿命。那这就要讲到呢，电脑里面使用的锂电池本来就会随着时间推移而老化，开关机次数呢，并不是主要影响电池寿命的原因，其他的使用习惯才是比较重要的。使用 MacBook 呢，平常你可能有插电或者是没有插电都是可以的。那插着电的时候呢，也不需要担心它会过充，因为现在的 MacBook 都非常的聪明，它会视你的使用习惯来调整它电池充饱的程度。例如说我自己在使用的时候都是接电使用的，那它的电池呢就是一直会维持在 80%。 那如果你平常是习惯不接电使用 MacBook 的话呢，就注意一下让它的电池电量尽量保持在 20% 到 80%， 就可以延长电池的寿命。那这两种使用方式呢，其实对电池的影响差异不大。另外呢，也要注意一下，如果你长期没有使用 MacBook， 但是还是一直让它插着电，然后没有进行放电的话呢，也是会伤害到电池的哦。那电池呢放置3到5年本来就是会自然老化，所以要注意一下不要让它电量太低其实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刚才呢已经讨论过 MacBook 如果开关机的话，其实对于你的 SSD 还有电池的影响是不大的。那如果你今天是习惯使用睡眠模式的话，对于电脑会造成怎样的影响呢？那平常使用休眠模式呢，就是非常的方便，因为你可以合上就走嘛，然后你也可以增加效率，因为你的视窗都不用重开。不过有些人呢可能会害怕说 Mac 它进入休眠模式会导致它变慢，那这就要讲到 Mac 它进入睡眠模式的时候会经过几个步骤。第一个就是它的 CPU 会用最慢的速度运转，所有的程序都会暂停，然后网络也会中断。那为了保留 MacBook 它上面内存的资料呢，它也会用最低的电量供给内存使用，还有在唤醒的时候呢也必须要使用到电的部分。还有呢，就是 Mac 它本身的资源管理机制已经非常完善了，每天啊每周或是每个月都会有不同程度的资源释放。不过平常的使用者并不会感受到这个机制的存在。那讲了那么多呢，其实就是 Mac 它进入睡眠模式其实并不会变得更慢。那总结来说呢，不论你今天是习惯用完 MacBook 直接合上休眠，或者是一定要开关机，两者的差异并不大。只是关机的话呢，你就要多做一个关机的动作，然后你要等它开关机。不过现在呢 MacBook 也是越做越先进，所以开关机的速度都非常的快，但是也不会因此导致 MacBook 特别的容易坏掉，所以就依照你过去的习惯来使用就可以了。不过有一个小小的例外，就是如果你已经知道你有一段时间不会使用 MacBook， 例如说3天以上的话呢，就建议关机哦，不然它会继续耗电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讨论 MacBook 到底需不需要关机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你还有任何疑问的话呢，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。我是苹果妹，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